哦，一个好觉都没睡过。对啊，要不然你就得吃消炎药。放血吧，跳脖子加汁儿的。放血。加火锅。哎好啊，哎，没事啊，我昨天就打吊瓶了。咳嗽太可怜了。昨天打吊瓶了。是吗？烦死了，我今天再打一针就好。我想今天去打一针了，没干嘛。你打个吊瓶还是啥？吊瓶啊，上次你想又要什么验血？啊，对对对，又要做皮试，更挨针了。感冒了。我已经病了1个星期了。我刚刚起深夜吃的。我昨天打吊瓶打到11点、12点，我就回去了，收工就去。